王兄要对这些视而不见、听而不闻，恐怕很难。为了这新法，已有无数人前赴后继，寡人走的是无法回头之路。大王，该是去交旁殿的时辰了，嫔妃们都在那儿等着要给您祝寿呢。此刻寡人哪有这个心情？大王，大家既然想热闹热闹，大王就去凑凑去吧。把这个放在案几上，今日可是大王的寿辰，你们都好好布置，不许偷懒，听见没有？是。准备的怎么样了？王后，准备差不多了。王后，众夫人都来了，那魏夫人也来了，还带来了寿礼。我没派人去请她呀。王后，今日是大王的寿辰，那魏夫人又未获罪，得饶人处且饶人。拜见王后，拜见王后，拜见。都免礼吧。今日是大王的喜庆之日，姐妹们正好聚一聚，用不着拘着。王后，木星刚刚来传话，说大王已经下朝，应该马上就能到了。快布置好，大王要来了。是。这边看着屋子布置的，王后可没少花心思。永相令新上任，为了讨王后欢心，弄得这后宫人仰马翻的。可我听说，先王后在世的时候，大王不大过生辰的。新王后有新王后的规矩呗。大王到！臣妾见过大王。拜见大王。都起来吧。大王，快入席吧。听说王后为了寡人的生辰，已经忙了好些时日，还不是图个松柏长青、日月长明的吉利。王后辛苦了。算不上辛苦，只求大王欢喜。姐妹们也都准备了贺寿的礼物，臣妾特地叫人训练了一班歌舞女伎，为大王助兴。王后和爱妃们的心意，寡人领了。可不赶巧，今日寡人要去见个故人。这酒宴和歌舞，还是由你们带寡人去享用吧。大王，王后不必懊恼，寡人的生辰年年都有，错过了今年，还有来年。故人？哪一位故人？一定是大王看中的故人。大王的心思可不是我们这些做臣妾的能猜测得到的。说来也不奇怪，这些年大王并不重视自己的生辰。大监，王后，密八子，大王让你跟他一块儿去见故人。密八子，请。王后恕罪，明月不得不先过去了。大监，王后，能否告诉我，大王不过生辰的缘由？这老奴就不好多嘴了。什么？我说什么，你们应当心里明白。不会，你居然是贾韵！好了，你们这些人都给老子闭嘴！王后，
糜夫人，请吧。天惠文王遗言：王而迎继，凯替君子，仁爱宽厚，深明大义，特传位于公子迎继。恭迎新王上殿。哦。夫人，雍大人来了。哦，让他进来吧。是。你下去吧。是。雍瑞拜见夫人。雍瑞，你来得正好，快过来吧。哎，雍瑞，今年呀，我这梨子结得特别的好，一咬一口甜水，就是不耐放。我这正想着挑点大的给你送过去呢，你就来了。夫人，前一阵子大王大婚，宫里的事情实在是太多，我惦记着你，却又抽不出身来。你若是再不来呀，我真的要恼你了。所以，夫人才要送礼给我。即便送梨，那也离不了。哎，洗洗再吃啊。雍瑞，有负夫人。有你一日，我便高兴。你何苦要说这些呀？那新王后仿佛很得大王的欢心啊。新王后端庄温婉，不过我倒更看好她那个妹妹芈月。芈月，想起来了，大王大婚我见过她，那是个口齿伶俐的丫头。确实。魏夫人特地把我叫回来，定是有话要说。魏妹妹向来都是最聪明的，今后何去何从，还请妹妹帮姐姐拿个主意。姐姐这是做什么？你明明已处于王后和魏夫人背靠公子华的实力，借助腹中胎儿指令天下，轻而易举便可与惠后抗衡。既然公子华是根扎手的刺，为何我们不想法子拔掉它？唉，难啊！公子华身为长子，又有军功在身，就算有的公子们心里不服，当面也要忍气吞声。哼，制服这种人，得用巧力。我听说当年齐景公手下有3壮士，力大无比，难以辖制。齐景公将2个桃子赐给3壮士，3壮士因相争而……惠后堪称足智多谋。除此之外，既然眼下王位之事是重中之重，干相就不担忧宫外面的那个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干相不会不知道先王去世之后宫中的谣言吧？惠后说的是先王遗诏。微臣当时也有些顾忌，不过追查了那么久，没有任何眉目，
或许就是个谣言吧。可我越来越相信，那东西真的存在，还没出来，只因时机未到。会后断了邢夫人的年俸，他竟然宁可自己开荒种菜种粮，也不肯离开北郊行宫。他死守在那里，的确无人能有举鼎之力。天子，您错怪他们了。据臣所知，秦国的这几位壮士皆身具奇力，平日里举个千钧重物也非勉强。只不过这九鼎非凡人所能冒犯，他们就算有这个力气，也是无计可施了。要你们有何用？不如寡人亲自来举。大王不可啊！齐侯，不必勉强。天命在周，九鼎无人能动。您迁怒于他们，已属本末倒置，更不必自己与自己赌气啊！大王！千金之子，坐不垂堂。大王身系天下，不可以身相视啊！大王身系天下，齐侯，天理人事不可违背，见可而行，知难而退，善也。敢下！寡人既然已经来到洛阳，就不能虎头蛇尾。人比他们并非不能举起此鼎，而是心中胆怯。寡人乃王者之身，自有天命。寡人就不信，天命在这个獐头鼠目的家伙身上，而不在寡人身上。大王！人之以权，不必再言。大王不可啊！人的抄录声音虽然时不时有，但未免清淡。夫人不知，眼下燕国呀，这有了几日太平的日子，财主嫁女娶亲，权臣送礼作寿，在继承那是日日都有的。好的针线，就是好的面子呀。看夫人您的技艺盖世无双，凭这针线，只怕你活多到接不过来，还愁吃穿用度嘛。谢巫婆指点。若这真是一条出路，那还要请巫婆帮忙招揽生意。只是芈月有一事相求，请巫婆在外，最好不要透露我们的来历和身份。夫人放心，这个自然。以后怎么样？芈月他们有消息了吗？左大夫告诉说，自从国相的手下去陶尹那边传了话，陶尹就不肯再帮忙了。因为您曾经有话不要提及这是宫里头的意思，左大夫也就不好再强求陶尹。芈月他们被赶出驿馆后，有人说他们好像搬去了西市，奴婢几次托人前往西市打听他们的去向，都杳无音讯。西市乃引车卖浆卑微之地，搬到那里栖身，岂不玷污了王家身份？更何况他们是秦国质子，对继承人生地不熟，离开驿馆，他们该如何活命啊？是啊，芈月他们这次真的难了。会后，这是宫里头该发的年俸，永香令让小的拿过来。好，大王，一定能，我就说不行。好奔，你是大王。
大王，臣尽力了，无能。秦侯，你输了。看来秦国敌。